I've been living fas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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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ast. Feeling really bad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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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d. 哎，今天晚上我们一起去吃饭吧，把男朋友都叫上。好啊，嗨，佳丽，欢迎让莎莎男朋友带上一起。喂喂，亲爱的，今天晚上我们同事聚餐，他们男朋友都过来，让我把你也叫上。好了，放心吧，不会给你丢脸的，马上就到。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哇，好帅啊！来来，兄弟，没事，我们重新开始，重操旧业。谁有酒瓶快来拿来卖，谁有酒瓶快来拿来卖。捡瓶子了，没有前途的。我爷年轻时候捡瓶子，我爸年轻时候也捡瓶子，我家祖孙三代都捡瓶子，这祖传手艺不能丢。俗话说得好，男人要想混得好，塑料瓶子少不了。以后咱们村的垃圾桶都是岳老板的，谁都不能碰。瓶子留下，垃圾带走。慢点。哥，靠自己手艺买的红薯能不香吗？我到底哪里做错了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连现在最流行的摇花手你都不会，你还谈什么恋爱？那你到底想让我怎么做？别爱我，没见过，除非花手摇过我。通知公司所有人到楼下学摇花手，以后咱们公司谁不会摇花手谁混蛋。走人。哇，好帅啊。小伙子花手摇的真帅，赶紧回家跟我学摇花手。走，我们去吃饭吧。阿阳，不要把门带上。好好好好。
哎呀，你快点，你干嘛了？不是你没让我把煤带上吗？来哥，上个月借你6000块钱。这么急干嘛？这不都兄弟吗？不还也没事。哦，那好吧。哟，阿阳，你也来吃饭，要不坐一起吃着啊？哥，你怎么不吃啊？老板多少钱买单？要不我来吧？那你来吧。我太难了。兄弟们，我马上就到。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老婆。老婆，吃饱了，走吧。啊。哎，你好，你们剩这么多菜不打包吗？老子有的是钱，不想打包。老板，给我拿个酒杯，再来碗米饭。真真抠门，占占便宜。别这么说。好的，等一下。哎，你好。好，谢谢。你看，喝这么好的酒，就要一碗米饭，真抠。哇，真是好酒啊，酒线拉这么长的不断。老板多少钱？1块。最渺小的我。